在看完了一项基词之后呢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下步进电动机的两项基词。这次的学习目标与大纲有：我们要跟各位讨论步进电动机的第二种全步进基词，我们把它叫做两项基词。我们会来看它的正转跟反转的操作方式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全步进正转的方式。这次我们使用的是两项基词，它最大的特色是一次基词两个项。我们来看一下左边的正值表以及右边的定子。电路图没有办法看得出来基词的顺序，所以我把它换成是这张图，这样比较容易看得出来。我们现在看第一个时间点，我们基词的呢是 A 项跟 B 项，在右图你可以看得到，我把 A 跟 B 把它标示出来了。接下来第二个时间点，我们基词的是 B 项跟 A 8项，在右图就是右下角的地方。第三个时间点，基词的呢是 A 8项跟 B 8项。第四个时间点，基词的是 B 8项跟 A 项。你可以在右图画荧光的地方可以看得出来，基词的方式就是按照定子的空间依序去做基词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电路图的部分。这个电路呢，我们在左边会去接一个按钮开关，然后呢会去接一个提升电阻，并且接到 3.3 伏特。所以当按钮按下去的时候呢， ESP32 所读到的会是 D 态，然后它会把信号送到右边的放大电路，接下来就会送到右边的步进马达。我们来看一下如何去实作它。这次的基词方式呢，我们使用的是全步进基词的二项基词，旋转方向是正转，动作方式呢就是当按下按钮之后呢，我让它正转512步。我们就来看一下程式的撰写方法以及它最后执行的结果。现在就要跟各位介绍全步进两项基词正转的操作方式。在这边呢，我们新增一个功能，就是按钮按下去之后呢，正转512步。这四只接角的定义呢是正转的定义方式，也就是按照顺序25、26、27、14的方式去把它定义下来。那因为这一题的话，我们需要新增一个按钮，所以这边呢就去设定34号，也就是第34接角。它的名字呢就把它叫 button， 就是英文的按钮的意思。然后这一行的话呢，定义的时间还是一样，就是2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设定的部分，在设定的地方一样，在使用 Pin Mode 去针对接角去设定输出的部分。那不一样的地方是在这边。因为按钮呢是属于输入，所以说我会去把 button 这只接角，也就是第34号角，我们去把它设定为 input。我们再看一下主程式的地方，在 loop 这个主程式里面，我们需要做的是什么呢？就是当按钮按下去的时候，我们才要动作嘛，所以这里就必须要先做一个判断式。那判断什么呢？判断接角是否有读入，所以我们使用的指令呢是 digital read。它的功能呢是针对特定的接角去把它的高低电位状态读出来，我们就把 button 这只角作为参数送进去。那因为呢我们的开发辅助板它所接的电路呢是所谓的提升电阻，因此当按钮按下去的时候就代表是 D 态，所以我在这个地方我去判断，如果说现在所读到的数值呢是等于 D 态，就代表按钮按下去了。现在确定按钮按下去之后呢，我们就透过这个左大括弧跳到这边来。里面我要做什么呢？因为我要执行的是512步，然后呢，在这个里面4个动作为一个轮回，所以呢512步去除以4，因此呢，实际上我需要执行的步数呢是128步。回圈怎么写呢？我在这边就去定义一个技术用的变数，习惯上会设定为 i。那 i 呢，从0开始数到127，所以总共呢会是128个。接下来它的步进值呢是一步一步慢慢的去做增加。好，那这个回圈我们就知道它总共会跑128次了。接下来里面的动作跟一项基词是没什么太大的变化，唯一的不同呢就是一项基词是一次基词一个项，但是呢现在我们做的是两项基词，所以不一样的地方就在于说，这里呢会一次基词两个项，所以你可以看得到，现在的状况呢是1、2为高电位，接下来呢会是所谓的2、3为高电位，再接下来呢是3、4为高电位，最后一步呢就是4跟1。
那这样子程式写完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程式杀到 ESP32 上面去咯。所以在杀入之前，我们必须先确定一下这个通讯部呢还没有打勾，所以这边我们需要去把它点一下。它叫我们选择板子，我们就输入 ESP32 空格 DEV， 然后呢就选择这个 DEV module， 然后我们就按 OK。之后我们在杀入之前再确认一次是不是在这个地方 COM7 ESP32 DEV module 是不是有打勾，如果有的话，我们就会按左边这个按钮去把程式做上传的动作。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去看执行起来的结果会是长怎么样子咯。在看完正转的方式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反转的操作方式。两项基池还是一次基池两项，我们要让它逆时针去做基池。因此呢，我们在第一个时间点，你可以看得到我基池的呢是 A 靶向跟 B 靶向，也就是在右图的左下角的部分。第二个时间点呢，我基池的是 B 向跟 A 靶向。第三个时间点基池的呢是 A 向跟 B 向。最后基池的呢是 A 向跟 B 靶向。你们可以在右图的地方看到被我标示荧光的地方，它会是逆时针去做旋转的。这样子去基池，转子也就会跟着这个方向去做旋转。我们来看一下反转的实作方式。基池方式呢，还是使用两项基池，旋转方向这次改成是反转了。那动作方式呢，当按下按钮之后，我们使用慢于前力的速度反转256步。来让各位看一下，当速度比较慢的时候呢，部件电动机它执行起来会是什么动作。我们就来看一下程式的撰写方式以及它运作之后的结果。现在就要跟各位介绍部件电动机全部进两项基池反转的动作。我们的要求呢是按下按钮之后会使用慢于前力的速度反转256步。那在这边的话，我们就来看一下有什么变化。第一个呢，我们要反转部件电动机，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把它接角的定义去做相反的动作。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这边的 pin 1、pin 2、pin 3、pin 4，在以前呢是25、26、27、14。那在这边的话，我们因为要反转，所以就把这4只接角的顺序反过来，这样子就可以让它达成反转的功能了。接下来呢，因为需要按下按钮，所以我们必须在这边去定义按钮。这边我们选用的是34号接角。再接下来，因为题目要求需要慢于前一个例题的速度，前一个例题的速度呢，我们设定的是2。那在这边的话，我们可以去把它设定为10。那这个延迟的话呢，只要是大于2，以这颗部件马达它都是可以运转的。但是呢，每一步之间的速度就会变得比较慢一点。接下来我们就在 Set 的地方，在这里呢，会针对我们所需要使用的输入角跟输出角去做模式的定义。我们就使用 Pin Mode， 前面这4只接角是需要做输出的，所以我们就设定为 Output。那这个按钮呢，我需要去做输入，就把它设定为 Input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下面的地方，在主程式 Loop 的地方呢，因为我需要去做按下按钮而去做判断的动作，所以我们先去做按钮读取的函数。Digital Read 就是可以把按钮的状态读出来的，所以这边 Button 之前已经定义过了，是34号接角。我们的辅助板呢，它预接的是提升电阻，所以当按钮按下去的时候，它读到的呢会是低态。所以这整体来看的时候呢，在这个判断式里面，如果读到低态，意思就是说我有读到低态，在这个 if 的判断式里面就会变成是等于 true， 就会进来到里面内层的部分。那这边的话，因为里面呢是4个单步的动作，所以回圈每执行一次，它总共就会去执行4个步骤。因此呢，题目要求的话是256步，所以我们这边需要执行64次。所以在这边我们就是使用变数 i 从0开始数到63，所以总共是需要执行64次。再接下来每一次执行都去执行这4个动作。那因为我们需要执行呢是2项基池，所以它这边会一次基池2项，1、2，下一个动作呢是2、3，再下一个动作呢是3、4，再最后一个动作呢是4跟1。
按照这个逻辑就可以针对它做两项基词了。所以这个程式到这个部分已经写完咯。我们在上传之前就在这个地方先确定一下，在看机的地方我们就把它点一下，然后呢去输入 ESP32 空格 DEV， 选择的呢是 DEV Module 这个，然后我们按 OK， 再确认一次是有打勾的部分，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按上传，把程式上传。接下来我们就要来看一下它执行之后的结果咯。在看完了正转跟反转之后呢，我们来跟各位做一个小结。所谓的全部进基词呢，转指一次会走一个步进角。那么我们今天所提的两项基词，它的特色是一次会计时两个项。反转的关键，我们只要修改接夹定义，就可以很轻易的办得到了。